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童话时光。今天我们跟超级飞侠的多多一起来拼装他的工具箱。多多是超级飞侠里面的维修能手。那对于超级飞侠的全体成员来说，身边有个维修能手是特别重要的。多多也很乐意为大家分享、贡献他的才能。那我们今天就为多多一起来组建、拼装他的工具箱。天涯海角，世界多美妙，随时随地让你左右。超级飞侠有冲击，亚洲、非洲、欧洲、美洲牵着你走。来，超级飞侠，快快到我家，让我的梦想明天就实现。超级飞侠飞冲天，看，超级飞侠。飞冲天，到世界各地，新的任务，新的挑战，超级飞侠在身边，神奇世界千变万化，一起冒险。乐迪，有颗热血的心，多多，充满活力热情，无限爱心小爱，让你更酷飞。超级飞侠，我爱你。说吧，看超级飞侠。从不怕去帮助朋友，是我的使命。超级飞侠，我爱你。天涯海角，世界多美妙，随时随地让你左右。超级飞侠要冲击，亚洲、非洲、欧洲、美洲牵着你走。来，超级飞侠，快快到我家，让我的梦想明天就实现。超级飞侠飞冲天，看，超级飞侠。帮助朋友是我的使命，超级飞侠，我爱你。一个。可以工具箱放在另外一侧。飞冲天，到世界各地，新的任务，新的挑战，超级飞侠在身边，神奇世界千变万化，一起冒险。乐迪，有颗热血的心，多多，充满活力热情，无限爱心小爱，让你更酷飞。超级飞侠，我爱你。说吧，看超级飞侠。从不怕去帮助朋友，是我的使命。超级飞侠，我爱你。
好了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本期超级飞侠多多的工具箱就拼装完成了，再见。